协助台东青年逐梦踏实，立委刘兆豪从2015年开始开办了爱台东梦想资助计划，今年迈入第八届了，寄出40万元总奖金，邀请年满16岁到45岁台东县民来参加，即日起到3月15号开放征件申请。对这块土地有很多想法的年轻朋友，能够透过这个活动，能够来展现你的一个追求梦想的一个行动力。立委刘兆豪亲自站出来，邀请台东青年加入逐梦踏实的行列。打从2015年起，刘兆豪就开办爱台东梦想资助计划，提拨奖金鼓励有梦的青年体验竞赛。今年计划迈入第八届，寄出总奖金40万元，开放年满16岁到45岁的台东县民参加，即日起到3月15号征件申请。去年2021年有学冠的他的短片的计划，还有马克的在荒野部落透过润巴能够这样的舞蹈教学，能够凝聚我们部落彼此的一个情感，而且培养一个运动的风气。近年来，爱台东梦想资助计划投入超过200万奖金，帮助近50组青年圆梦。立委刘兆豪期待持续透过计划，将逐梦踏实的力量推动下去，让每一个梦想成为台东未来发展的根基。记者张大慧，台东市报道。